好，我们先前呢，已经有讲到说，其实可以在 Premiere 上面直接与另外一个声音的小帮手 Audition 进行所谓的联动哈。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试试看怎么使用 Audition 来做更多的声音上的效果处理。好，那我们现在呢，就直接呢，先切换到我们在画面上呢，就是这个电视里面，这个画面的声音。那因为呢，我们在先前的片段里头有看到，其实，在我们先前的片段，我们会希望说，这个电视里面的声音是跟这个整个画面里面的情境的声音是有所区隔的哈。所以我们现在呢，就拿它这个声音部分来做特殊的效果处理。那我们首先来听一下我们要的这个声音的片段以及长度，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形？父母对未成年之子女有保护及教养的权利与义务。对于未成年子女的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也是父母的义务。原本应该是双方共同行使负担的。日前居住在高雄的好，那我们其实可以在前一段的影片当中就发现，这一段呢，就是我们的主角呢进到屋子里头来，然后他的电视机正在播放的声音哈，所以我们希望等一下这一段的声音呢，其实是一个特别的处理过，感觉上是跟现实的这个真实情境是有一点点区隔开来的哈。那所以呢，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首先还是来先联动到 Audition 上面来处理。那还是一样，请大家在这个声音素材上面按右键，然后点选 Edit Clip in Audition。OK， 那我们这时候呢就可以启动了 Audition， 准备来进行声音的效果处理。好，那当我们声音已经进到 Audition 里头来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来先进行效果的处理哈。那我们首先大概可以从我们的编辑画面里面看到这一段呢，其实是我们要的一个声音讯息。那各位如果不是很确定呢，我们可以在这边其实我们再来听一遍。我们首先把播放头拉到这边来听一下。父母对未成年之子女有保护及教养的权利与义务。对于未成年子女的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也是父母的义务。下不仅让自己的身心俱疲，也让小孩与亲子间的关系变得更为复杂。好，那假设说呢，我们现在要开始做效果，那我们首先可以先让这个声音呢稍微在音量上呢放大一点点，然后这个放大一点点呢，可以让我们等一下再听我们在效果处理的时候会更清楚。那有时候呢也会这个在我们在这个跟其他的影片或跟其他的素材在搭的时候呢，不至于太小声。好，不至于太小声，以至于被这个压掉，或者是不明显哈。那我们呢可以把这个声音的增益呢稍微调整一点点哦。譬如说 ，OK， 我加了10的 dB 的一个增益下去，各位可以看到它整个波形呢就不太一样。这时候呢，如果我们再来听一遍我们声音的音量的话，您就会发现有所不同。父母对未成年之子女有保护及教养的权利与义务。对于未成年子女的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也是父母的义务。原本应该是双方共同行使负担的。日前居住在高雄的柯姓小姐，曾在几年前与一名美籍男子。好的，那我们在这做声音的增益的时候呢，也请大家特别留意哈，不要有时候呢一下子就把增益设得太大了哈。那设到太大的时候，有时候我们会看到我们的这个音波，它的波峰跟它的波谷，其实已经超过它的这个临界值，那这个声音呢就会破掉哈。那这样子它会让我们声音听起来就是非常的刺耳，就是所谓的破音。所以呢，我们宁可呢每一次的慢慢去调整不要一次呢把这个数值设得太大，会造成这个不好的效果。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来做一下这个我们想介绍的第一个效果。那第一个效果呢，我们现在不管任何的效果，首先呢都是在 Effects 这个下拉式的功能选单里头去做选择。那 Effects 里面这边呢，这个效果非常非常的多哈。那我们首先要跟大家介绍的就是所谓的 Distortion。Distortion 呢是一个失真的效果。那这失真的效果呢，有时候会让我们觉得这个空间感呢是可能在一个比较奇特的，像一个比较闷的，或者是一个比较材质不太一样的环境里头。那这个 distortion 要去哪里找呢？首先我们先选到 spatial 这个项目 spatial 然后呢对应过来这边第一个选项就是 distortion。好，那我们现在点选了 distortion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两条
这个调整的功能控制线，然后呢在2个视窗里面。那这2个视窗呢，基本上这个控制线呢，左下方是说我们 input 的声音，这个 Y 值的这个垂直的这一方呢，那就是我们愿意输出去的声音。所以如果譬如说我们今天这边调整我们的控制点，那各位可以想象，就是我们进来的声音可能是这样子的音量，但是输出去呢，声音呢这样子似乎就会是比较高、比较大的一个声音。那这样的声音听起来就会有点像破破的声音，因为我们一点点的声音进来，它就会产生很大的一个这样子的破音哈。那这个效果怎么去听出来呢？各位不要急，首先在每个功能视窗里头，我们先按这个就是 toggle loop， 所以待会呢，它会在我们选择的这个反白的这个时间段落里头呢，不停的重复，所以各位可以去听那个效果。那这边有一个预听的键哈，有一个preview， 所以我们来现在 preview play 一下。产下1名子女，而在今年双方分开后，双方因监护权的关系谈容不成而。这里面就可以听到有一点点像是那个广播这样子的一个声音。可是如果各位觉得这个效果太强烈了，其实我们可以把这个我们的控制点稍微往下拉一点点。对簿公堂。对此事件，柯小姐表示，本以为这段关系可以让2人走上红毯，没想到在发现另一半早已结婚的情况下，不仅让自己的身心俱疲。好，那如果这样子调整，各位可以看到，我们声音呢其实有一点不是那么的清亮，有一点这样闷闷的、糊糊的哈。那坐在我们这个情境里面，其实呢会有一点点感觉，就是好像跟我们这个实际情境的一个生活情境是有所区隔，但是又不至于怪到太明显哈。因为如果像各位我们一开始是调整到比较明显的一个效果，也让小孩与亲子间的关系变得更为复杂。好，父母对未成年之那有时候呢就会觉得有点喧宾夺主了哈。好，所以呢我们原则上是可以把我们的效果呢不要调得那么的大哈，稍微感觉上把它的效果做得比较闷一点，然后比较感觉上是一个好像是从一个机器一个闷闷的小地方这样发出来。有保护及教养的权利与义务，对于未成年子女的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也是。好，那如果我们觉得这个效果还不错，那我们就可以 apply 上去那 apply 上去之后呢，来各位我们可以直接实际上来听一下，这个效果呢就已经做上去了。父母对于未成年之子女有保护及教养的权利与义务，对于未成年子女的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也是父母的义务，原本应该是双方共同先是负担的。好，那如果这就是您的要的效果呢，我们现在可以把它做储存，或者是您如果直接按要关掉 Audition， 那他就会问你说要不要把这样子的改变直接就联动到呢我们在 Premiere 里面的这样的，那可以按 Yes 哈。好，那待会我们还要进行其他的效果的一个介绍，所以我们暂时先不联动，回到这个 Premiere 里头去。我们来接下来看一下我们的其他的一些特效。那为了这个让待会可以听到特效里面的一些比较明显的效果，我们现在先进行 Undo。我们可以先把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声音呢，先回到原来的样子哈。那所以待会我们在做其他效果，你比较觉得不会有混杂的，比较好像是分不清楚的样子。父母对未成年之子女有。好，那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另外一个效果是大家很常用到的所谓的 echo。 好，那 echo 呢有时候呢这个效果可以让我们觉得说我们这个声音希望有点做一个是有个空间感啦或者是做一些像心里面的 OS 旁白啦，又或者是做某一些是让我的声音感觉上比较厚实，感觉上有那种呐喊的那种效果的时候就可以使用这样子的部分。那这个 echo 呢我们一样可以先来先试听一下这个效果。那这边呢我们的控制键我们可以把左右键锁起来，所以我们待会调整了其中的一个部分的时候，它的效果呢就会一并的显示出来，不用左音轨调整完再调整右音轨保护及教养的，这是原来我们的声音。那我们把 echo 的 level 增加。保护和教养不仅是父母的权利，也是父母的义务。原本应该是。好，这个歌大家就可以听到有2个声音呢在不同的时间里面重叠出现那但彼此不互相干扰。好，那有的呢是希望声音能够扩散的稍微的在譬如说是双方共同先是负担的。
日这个是前居住在回来高雄的柯的时间姓小姐，曾在几年前与一名美籍男子产下一名子女。好，那这个呢，其实这个效果，其实大家就是常常会用得到。有些地方，譬如说，我们前面讲的，在一些特殊的情境里头，我们会使用到这样的 A 口效果。